大家好，我是小耿，是一位初级的咪咪小玩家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玩上牛牛之家，看了看现在剑的模样，好像有点小了耶。牛牛可是很大头的呀，不行，还得继续扩大一点。小梅子也放假回来了。小耿，最近在干嘛？我在建动物园，你看好不好看呀？哼，实话实说，很一般。等我建好了，你就知道什么叫好看了。接下来我就要用竹围栏把牛牛家围好。之前有小伙伴说过，用竹围栏围的话，小牛容易跑出去。我想了想，这么高，小牛应该跳不出去吧？不管了，跳出去再说吧。嘿嘿，好了，围好了。接下来的一步就是装饰。上期不是问了小伙伴怎么把树叶变成方块吗？结果就是在设置里面有个高级的选项，就能把树叶变成方形了。嘿嘿，现在到了很重要的一步哦，就是用剪刀把桃树的叶子剪下来。然后把桃叶放在围栏上，哈哈，这样是不是很好看呀？不过这些树叶有个毛病，就是有些会凋谢，有些又不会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咦，你这次完工啊，不是多了纸片叶子吗？有什么区别呢？不不，小梅子，你太小瞧我了，我还要扩建二楼呢。好累呀，总算把二楼扩建完工。看了看，不行，我还要继续把牛牛家做漂亮一点。接下来的一步就是用粉色龙舌兰合成粉色颜料染在玻璃上，然后再用来装饰。噔噔噔噔，小梅子，你看我吹牛家完美落幕，你说漂不漂亮呀？哼，如果是十分，我顶多给你及格分，六分。你这明显在嫉妒我。我问问小伙伴们，我吹牛家如果满分是十分，你们会给多少呢？